嘴角。罗文好，像你好，首先要请教一下哈，像这个 CPI 啊，消费者物价指数啊，因为现在整个热钱不断的来袭哈，那最新的数据啊，有没有什么样的变化？还有失业率的问题啊，最新的失业率数字给我一下。最新的失业率是九月是5.05%，5.05%。5.05%是。九月，那跟八月比起来是？八月是5.17%，所以情况有好比较好一点的哈。是是。那另外一个问题，消费者物价指数。消费者物价指数，我们是每个月5号会公布啊。那上次那个十月的部分，消费者物价指数是成长0.56%。那短售物价的部分是3.84%。对，那个是上个月嘛？那请月11月5号的部分呢、啊？这个数字也出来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下？11月5号是公布十月的数字。哦，是上个月的。对对对对。那面对这些数字啊，不断的节节升高啊，包括糖啊、玉米啊，还有进口的黄豆啊，甚至因为现在是5都的选举啊，听说选举完啊。油电水气啊，也都在调涨啊。那面对这样的情况，整个整体的这个 CPI 消费者物价指数啊，有没有可能再继续往上窜升，甚至超过5以上？当然，这个消费者物价指数跟短售物价指数，我们也是跟经济成长率一样，是每季啊会去发布，所以下个礼拜18号会做一个发布。不过就是说，最近大宗物资的物价的这个变动哈，院里面非常的重视，所以副院长主持的这个一个小组哈，事实上都有密切在注意来因应，像经济部、财政部这几天也都有所处理。有没有什么实际的作为？有，像财政部那个次长，他就说昨天他们也有一些调降的项目，关税调降的项目。我那个部分好像是杯水车薪啊。就院里面秘书长刚才在答询也说明，就是院里这个小组都很我们也看到了哈，现在整个亚洲的货币不断的急升啊，包括人民币的部分哦、啊、也开始飙涨啊哈。那台湾不可能置外于这个整个亚洲地区啊。所以现在央行虽然最后每天出手打五角啊，每天变成是那个五角央行啊，这个升到30几，最后尾盘啊，把它压到大概是三十点五左右，这个啊，也许很快就要破30了。那破30了以后，主计长，我想请教一下，那你对未来这个整个台湾的通膨的问题啊，对这些这个物价飙涨的问题啊，有没有什么比较具体的建议或者是作为？物价或汇率问题，事实上院里面相关的部会都很密切在注意以及在因应，所以我想应该会顺利的来处理。所谓顺利的处理是怎么处理？就说比方物价，刚才秘书长有讲哈，副院长主持的这个时间先暂停一下，时间暂停一下，跟委员会报告哈，我们待会儿到了12点以后啊，我们继续开会，一直到我们所有的预算还有提案处理完毕，好吧？谢谢。哎，抱歉，好，谢谢，赞成哈。是，就是像物价，刚才秘书长也说明，副院长也主持一个小组啊，也是相关的。主管机关如果查到有人囤积糖或者是大宗物品的话，那政府的态度怎么做？还有掌管糖的部分是请国库署，这个黄署长，糖的部分啊，现在听说小包的糖买有时候也发生困难啊。那糖价现在是政府这边掌控的，糖会不会继续再调升？你糖一涨啊，西点面包什么，民众感触最深的东西啊，通通这个涨幅啊，你来苏大你讲一下。报告委员。现在的糖价跟半年前的糖价大概差了多少？有没有调涨？未来还会不会再涨？
啊，委员，这个糖价可能不是国库的范围，这个是可能要抱歉。酒精呢？酒精当然我们是进口的时候我们检验，但是那个价格还不是我们国库署在管，我们只是管那个品质。品质就是说，可能进口的时候我们会检验是不是符合卫生标准，会同这个卫生署来做检验，还是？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其他那个税的部分哈、哦，那个杯水车薪啊，根本对整体呀、啊，整个涨势啊起不了大的作用。我想请朱局长多多留意这个问题哈、哦。啊，请那个黄总请回。另外我要请教一下，就是哦，现在五都啊，12月25号以后开始都合并了哈、哦。造成很多地方政府啊，就是试光，把钱花光，把人用光，把钱借光，把地卖光。面对这样的问题啊，不晓得主机厂有没有确实的来盯这个事情？有，就说这个。我们请台北县的好不好？台北县今天有人出席吧？来，台北县啊、哦，还有台南、台北县、台中、台北、台中。台北县、台中县，对，高雄县是不是可以麻烦一下？市要不要？市啊，对，高雄市县县县哈，台北县县的情况很严重啊。我想请下我们台北县的部分哦，台北县29乡镇市有没有类似最近啊不正常的卖地，或者是说人事禁用增加等等的这些情况，是不是大概说明一下？是啊、谢谢。等一下，时间暂停啊。那台北县那个台中县呢？还有高雄县的人没有在现场吗？对，高雄县也是这个情况啊。台南县还有，对不起，还有台，他再加多加一个台南县。台南县是张处长哈，台中县是杨副处长，高雄县的哈张处长。好，来，是不是可以这样啦、啊？我们每次都说重北轻南，我们今天重视南部，从高雄县开始，啊，重南轻北，先从高雄县问起啊，请张处长。张处长，请问一下刚刚的问题，你可以做一个回答。现在跟大概去年同期啊，有没有明显这样的事情发生？我想高雄县应该没有这样的情形，因为我们平时的管制就会很严谨。好，譬如说要设界的话，我们要报财政处同意哈。那卖土地的话，也要经过他同意啊，包括我们。所以最近这半年来都没有卖土地吗？可能有一点点，但是他个大概多少金额是多少？我想那个不多啦，真的是很微少的部分。好，那有没有把人用光？保留应该是有累计。晋升的有多少？应该累计剩余他会用啦，但是他赊借的部分应该不多一 点。累计剩余哈，累计剩余如果全部这边加起来，大概也超过90亿啊。嗨。所以累计剩余用完这个金额也是相当大。你们高雄县的累计剩余是多少？我这个部分没有，但是我们的一年乡镇的预算是100亿啦，所以到决算大概80几亿，所以累计剩余不会有那么多啦。所以你们部分大概用了快有10-20亿可以用。我想也不会那么多，嗨。好，但是原则上它这个部分会用。如果有异动，这个数字金额变化，当然要跟我们讲一下哈。那接下来请台南县。台南县这个12月25就剩下没多久的时间了，是哦。听说最后班车啊，那个油踩得很猛，是不是可以说明一下刚刚上述几个数字的变化？报告委员，因为我是负责财政的哈。那么有关于乡镇出售土地，我们大概除了承租人他按照租约的权利来申请让售的以外，其他的我们都请乡镇呢在这一段期间不要出售土地。可是明显都是有吧？没有，从去年到现在这段时间没有，通通都没有。对，就是按照合约的部分，就是按照租约他承租人来申请。人的部分呢有没有增加禁用？增加禁用就我，因为我是负责财政，所以我不是人事哈。大概这那各乡镇市的这个借跟这个借调度的部分，债务的话，他们大概都是第一期公社保留地那个时候，分担的11.75%那个部分的，这十几年前留下来的是这样。是。所以数字有没有明显的变化？没有变化，都没有变化。只有减少，他们有偿还。我们现在担心啊，就是南部地区啊，每次到了过年的时候，有时候连薪水都付不出来。
你能不能说明一下台南县的财政的情况？现在还好吗？台南县是非常艰困啊，这个是我们每个月都要伤脑筋的问题，但是没有发布出来，目前。OK， 好。是。那接下来请台中县杨副处长。报告委员，台中县目前在针对有关乡镇的财产出售方面，是跟往年它的出售比例是没有增加的，就是大部分会提出售的案子是有出租啊，民众提出申请啊，想要承购，或者说小块面积刚好是，往年已经提出售案，那继续办理出售的小额的情形，那没有比往年的笔数跟面积都没有增加。那人事的禁用方面呢，是都在法定额度内来禁用，没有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因为时间关系啊，那再补资料给我好了哈。是。啊，谢谢。就像那个主计处也多注意这个问题，啊，这个剩一个多月的时间，不要造成这个视光的现象不断的上演。谢谢。